我没有犹豫，我一定会和你成亲，从此以后我会是你的少爷。不是我做的，为什么要我去还？你放过我吧，我也放过你，我们从此就两不相欠。 竟是素素，素素，那是因为我傻，觉得前尘往事嘛，不必太在意。直到今日，我看到他不认得我，只认得那个女人，我就知道。 他放不下的是旁人，不是我。我知道，他爱那个女人比爱我深，又或者是因为我蒙上眼睛，长得像极了他那位先夫人。 所以他才会爱上我，姑姑。不如等太子殿下回来，当面问一下可好？如若他一直把你当做替身，那我们就退了婚。凤九从未见姑姑如此伤心。四叔一直说，墨渊上神魂飞魄散失。 姑姑都没了半条命，可是今日姑姑看起来更可怕，凤九心疼。不必再说了，我想自己待会儿。姑姑，真的不让凤九陪着吗？说说话也好啊。不要说了，什么都不要说。我只是想不明白，所以折腾自己吧。那姑姑，为了青丘，你要保重身子。为了青丘。 如果我退了婚，就只能回青丘了，做我的青丘女帝。你走吧。是。怎么那么刺眼？ 方大则立了誓，是生生世世要成为夫妻的。夜华，夜华，这九重天上就不是你这个女人该待的地方，你就从这诛仙台上跳下去，回你该回的地方。夜华，你相信我没有退的，我没有退的。我没有犹豫，我会一定会和你成亲，从此以后我会是你的少爷。夜华，不是我做的，为什么要我去还？
就两不相欠了。竟是素素，素素就是我。还要搬酒？姑姑，你怎么了？你走吧。哦。大人也真是中邪了，一定要找到什么清秋仙境。来说媒的都给推了，老夫人也气得病死了。你说这造的是什么孽？我听个行走江湖的道士说，青丘啊，是出狐狸精的地方。咱们大人不会被狐狸精迷了心智吧？不得在背后议论大人。姑娘，这些年数不清多少次老夫人想把你强行送入大人的房间，可都被姑娘婉拒了。姑娘，你也真是不容易啊。大人是个痴情的人，他心里只有那个清秋的仙人，没有我。